找小燕都关了啊，我心里够满足了啊。大家好，我是老三儿。俺河南现在已经开始降温了，一到晚上都是零下几度，河里边都开始结冰了。这俺岳父这边给他安了空调，他也不开，光怕费电。然后俺伙计从敦煌拉过来的炉子，在家里边也用不多少，我一想直接拉俺爸这儿来，到时候管烧柴火，还省得费电，还不怕他不使。张顺，我这往后再给你学学。我学啥？你也不在，哎，找老婆子有一套，这对老远还怪好你。那你给我学好管。尽量。能啊，一会儿叫俺爸给你说一个。好，看他这儿也合适不？阿爸，哎，哎，喂，又弄这哪呀？这是弄去哪路？你这个啥意思这？这不是天冷了吗？这还没下雪嘞，这小孩咋那河里边都结冰了。河里边都结冰了，是结冰了。俺这有电热毯，有被子，都加点被子不好了吗？那是睡觉的时候不冷，那平时你嗨着要起来，烧个茶，点嘛倒个茶的，那不冷吗？你见周小燕你又很想了我，还会冷一点嘞。我看到这好几句，那个心。这俺二伙这两边都也照不到，你这天冷，你看，那床上还有烟子，那咋弄？那开了不通风吗？那不冷吗？喝点还不客气，真辛苦了，小伙子。哎，没事，好。给你叫火上桌，我都是给你说咋使，好。就搁这底，弄煤也管，弄咱家柴火也管，搁这边一烧，我这炉子都烧半天才合适的。哎，挠不挠啊？暖和的，在家里还找他呢，还找小燕，有心人咋活啊？那不都是应该的吗？这上面管，放点东西，放烧茶壶烧点茶，搁那炒个菜，都管。在家里边，你啥心不要操，你叫你给俺妈那俩的身体照顾好就行。好，那我得给你烧茶去啊。那不可，你不肺炎凉再喝茶呀？那不可。同志，别烧了啊，我得喝。啥呀？买炉子钱不能再叫你付了，都说你啥的呀，爸？都说还带着俺去体检，还照顾小燕，还糖还吃奶粉，我叫你花带多少钱？这个钱你必须带。这是俺做小孩应该做的，给你买的东西应该的啊。买是买，你不了，这个炉子都算我买的去了。那。阿爸，你别搁这客气，你再客气我做。自己做不容易，你给。来账，咱谁也别给账。阿爸，这个炉子你使得可得小心。它虽然说省点电费，但是你这个边上你别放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。那你砸一张啥东西不管了就为这。还有就是叫俺妈别离这个炉子的近，万一摸着烫着了。啊，先搁这儿你使2天，看看使的得劲不得劲。要是使的好使，都给留着；要是不好使，我再给你换其他的。是吧？好，使点来看。就在家里边，你也不要担心小燕儿。对，小燕儿，你妈吧都一天做5、6顿饭，照顾的。没事，都往那去溜溜转转。我5块钱2块钱，我也请去了的。行了吧，我都回去了。回去我给煮了鸡蛋呢，煮的鸡蛋，煮的别人鸭蛋吃喝啥。你给俺妈吃都管了，我一会儿我都回去了。那不然，给我送来炉子了，我再标着，别让我吃个鸡蛋，吃个鸭蛋。好，天天你这现在慌一下了。吃一个。董主任，这辛苦你了，辛苦我上。这别让我这小燕啥都照顾好的，糖照顾好的。这你妈有点不沾，要是沾了，在那伺候小燕一天。爸，你别讲这。行，就你爸你妈多原谅啊。这都是俺应该做的事儿。你这照顾好小燕，照顾好一家。哎呀，董主任，我咋感谢你？这小燕照顾好，这糖照顾好，这我心里过不得。那有啥呢？你照顾好好的，有啥不得的？还照顾俺俩，有点啥事情一年四季，啥子心都操劳的。那不该俺操的吗？那没事儿。照顾小燕都关了啊，我心里够满足了啊。好吧，阿爸，你哪儿的？我给小燕抓个遍，那就对。你别抓了，留了饭难了。反正蛋罐买，别人是哦那是。到时候上街上买想吃啊，你别抓了。我这别人多肥，有病人的病啊。阿爸，这最好了。真不要。你看这养几年容易不容易？你不我别人咋这样的话？我这点我能不舍离吗？行，你咋的？不是，你咋的不？瞧招待的，你别招待了，瞧招待的不行。前面，谁？我招待你，前面。
嘿，咦，看你这小孩，咱自己养的没喂过饲料的，都是来我费那人你给我撂里边了。咱啥时候想吃去买了？你这好不容易才养出来咱，你说多可惜。咱这没得喂过饲料的，野生的，你多好啊你！野生的也不如。